超级大的释迦果，现在已经熟了，我觉得它比我的手还要大。哇，这大果好大呀！看，来捏一下。我天！我忍不住要来一口。好甜呀！哇，太过瘾了这个果子。水分还很足，打个皮儿，我应该拿个刀给它削一下。汁水好多，这是我买过最好的一次释迦果了，又甜，然后汁水又多。这个基本上你回来的时候跟苹果放一起，放2天它就熟了，熟了之后皮儿也黑了。我以前买的释迦果，放几天之后它那个皮儿就黑了，但这个没有。这个果子就是巨甜的，如果你们就是不能吃甜的话，就不要买这个果子。哇，饭团真的很好吃。就是除了胃没毛病。我头一次吃释迦果还能水分这么足的，之前买的都是小果子，我这次买的大果真的